2个人撑着一把透明伞在狂风中前进，强劲的风势，伞架都快承受不住，撑了伞还是满身湿。椰子树疯狂摇摆，中台海葵步步逼近，恒春瞬间阵风达到9级，越晚风势越大。垦丁大街的烤鱼摊老板光着脚，用尽全身力气，赶紧把摊子推去放好。原本下午4、5点就要出来摆摊的，但现在店家全部都收起来，因为台风的关系，垦丁大街这边几乎有90%店家都没开。礼拜日晚上，原本热热闹闹的垦丁大街，街上空无一人，店家纷纷拉下铁卷门，做好防台准备。就连有些旅宿业者都决定要休息1天，只有零星几家还亮着灯。会有的是滞留的，有的因为现在还是暑假期间嘛，所以有人还是会那个。就吃的东西，你沿路找有开吗？是没有啊，只有这里。滞留在垦丁的游客屈指可数，大多数人都趁着天黑之前风雨还不大，赶紧返家。因此，稍早下午10分，后壁湖渔港还涌现一波人潮。今天是算比平常的话，当然是也比较差，因为今天是刚好星期日，人潮当然也没有那么多。比起台风天，真的还不错。风雨如果说越来越大的话，我们就会提早休息了。天色越昏暗，风雨越强劲。4年来首度铺台的中台海葵，从台东登陆横扫南部，每个人都不敢轻忽。TVBS 新闻吴中勋、林佑学 SNG 小组屏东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